Yönce cembar dağdan yığmayı canavdan ermanım cembarına geldi. Dağdır dargın zandı jırmır dağdın da düzce canla kivşi amzar. Басым жын там жарапты тар ұшағырын топе жыртыр ұша. Қау, шын егім. Қан ену. Семчин тамчалар нёмбро нэпрэн допи, семчин тамча рапта таро шэви шэрэг нэпрэ шэву. Семчин тамчалар нёмбро нэпрэн допи гэнлаг нэпрэ шэр. Мэба, семчин тамчалар нёмбро нэпрэн допи, семчин тамча рапта таро шэви шэрэг нэпрэ шэву. Мэба, семчин тамча рапта таро шэрэн допи чэртэр шэ. Мэба, семчин тамча рапта таро шэмэн допи, Nyomomba le rapta taro shawo. Shmeba nyomom arpawan dope chirtar rapta vjangro sha. Shmeba nyomom arpawan dope tsirjanda rapta vjangro shawo. Shmeba chirtawa rapta vjarjina tsirjanda rapta vjura yinda. Shmeba kya mepa tang ngagba mepa la rapta vjura na tsirjanda rapta vjura yinu. Shmeba mirki da mungu chi mirki chi mungu shmeba. Mugiva nam merchit, giva nam munguko, giva nam munguko, meba, giva nam mugivis tava kanlo, meba, jigsukjen, jigsuk, jigsukner tavago, meba, jigsuk jitava kanlo, meba, jigsuk jitava, and dobadan chabago, meba, dobadan chabizava kan, meba, dobadan chabizava, kan, mayimba, kunder tobago. Meba yantaba mayimba kundur tobir tsava kanlar. Meba yantaba mayimba kundur tobir tsava nub shinjalukun de shizu. Meba shinjalukun de shikir tsava kanlar. Meba shinjalukun de shikir tsava nub rtin meba war. Meba rtin mepi tsava kan jenar. Meba njagur kan rtin meba tiir tsavar kerva chizhik yote. Tiir tar chutam chidna rtin mepi tsava la neba go. Tene kim te na nebi lhamo di shanchib senhwa. Shangchib Senhwa Chinpo Tetak Chuktanban Da Thu Ni Gamga Ye Rang De Rangga Li Rakhbaq Ta Ni Lhi Me Tuk Shangchib Senhwa Chinpo Tetak Ta Nyantu Chinpo Tetak La Ngombar Khtur Ti Khturwa Ta Shangchib Senhwa Namgi Lila Me Tuk Gantag Vapa Tetak Sala Lhungo Nyantu Chinpo Namgi Lila Me Tuk Gantag Vapa Tetak Na Tenyit Chakne Sala Malhungo Sala Malhungo Sala malhunga, teni nyantu chenpo te tuk zimchir ji, chomchir ji me tuk te tang chik jang malhunga. Teni lhamo te tuk tsetan damba, shariwa lan dirkit ji, shme so, teni lhamo ti tsetan damba, shariwa lan dirkit ji, shme so, zimba, shariwa me tuk nda tuk chik te chibsha. Shme ba lhamo me tuk nda tuk na, rungwa mayin be na, dhaka me tuk nda tuk ndoro. Lhamo shme ba, zimba, shariwa dirkit marma ji. Ti chibshir jina, metuk tetak na marungwa mayinu, rungwa yinu, metuk tetak na rungwa yinu, chibshir jina ndirtate, metuk tetak na mrtuk te, nambar mrtuk ba, te. Anitin shariwa ni rtuk chan, nambar rtuk ba, rtuku. Zimba shariwa tetak lagbaruk, zonba chu ndarwa rapta, shiong ne chu rtuk ba dan, nambar rtuk ba tetak na rungwa mayin ba wu. Anitin rtuk chan, nambar rtuk ba te, gantak mrtuk ba te na rungwa wu. Zimba shariwa ndo rtar rtukba dangar nambar rtukba rpangwi yushirib shangchib senhwa senhwa chenpo ndatak lila metuk machakba la rtu ndartar te khwayrnan jikbi rangzhin changi mu lala mu mayimbar namgi ghalak nyedu devzhin dun khorbi njikbi rtukba namna gzik dang, dja dang, tr dang, ro dang, rakshi ghalak nyebirin gyeru gandang dhishi tamchi jinyomong bin jikba dang, tra la te dhala na gzik dang, dja dang
ᱡᱤᱡᱤᱠ ᱥᱮᱨᱤᱭᱚᱛᱮ ᱜᱟᱱᱫᱟᱠ ᱵᱟᱠᱪᱷᱟᱜ ᱢᱟᱨᱯᱟᱱ ᱜᱟᱱᱫᱟᱠ ᱵᱟᱠᱪᱷᱟᱜ ᱢᱟᱨᱯᱟᱱ ᱣᱟ ᱛᱮᱛᱟᱜᱞᱟ ᱢᱮᱛᱚᱠ ᱠᱤ ᱠᱟᱱ ᱪᱷᱟᱜᱡᱤ ᱜᱟᱱᱫᱟᱠ ᱵᱟᱠᱪᱷᱟᱜ ᱯᱟᱣᱟ ᱛᱮᱛᱟᱜ ᱞᱤᱞᱟ ᱢᱮᱛᱚᱠ ᱢᱟᱪᱷᱟᱜ ᱛᱮ ᱛᱮᱵᱮᱱᱟ ᱵᱟᱠᱪᱷᱟᱜ ᱛᱟᱢ ᱪᱟᱨᱯᱟᱱ ᱣᱟ ᱱᱟᱢᱜᱤ ᱞᱤᱞᱟ ᱢᱮᱛᱚᱠ ᱢᱟᱪᱷᱟᱜ ᱥᱚ下面我们讲那个维摩诘经，对吧？维摩诘经讲的话呢，今年可能还有，大概不算这一堂课，有三堂课吧。希望大家应该认真的听说，然后明年不知道怎么样，应该。 明年继续听吧，希望是这样的。那么今年还有下个礼拜一和二，还有一个星期，对吧？就还有三堂课。然后完了之后呢，我们就算今年的这个告一段落。整个学习文墨经的过程当中呢，总体来讲，大家。 这个听书的比较认真啊，虽然从这个人数来讲，刚开始的这个人数呢，可能接近讲的，可能就，大概三分之一可能没有听完吧，就是就刚开始，因为每个人都可能，这个情况不同吧，有些人确实工作和生活和有些上面就是有事情，有些呢，可能对法的这个信心不足，但总体上看呢，应该说是这个历史上看这个维摩诘经应该讲的话，算是听众比较多的一个场面吧。那么我们在这个过程当中的话呢，也没有这个出现什么违缘，就是大家都从个人来讲，可能极个别的也有这个各种违缘，但是总体上讲。 大家都很顺利的，就是完成今年的这个课程吧，基本上完成了，现在接近尾声了。那么这样的话，在这里呢，也想说一下，就是就一个方面呢，我们听这样的法，我是并不是为了大家这个生欢喜啊，或者是为了达到某个目的啊，没有这样的，但是确实经常想。 每一堂课结束的时候，觉得哇，这今天一堂课圆满了，就很欢喜。这个原因是什么呢？其实现在这个时代的话呢，也是很复杂的。有些地方的话呢，可能跟这个饥荒啊，就是你们也可能清楚，现在国际的新闻你应该就比较清楚的，而且并不是一个小范围的，就是可能成千上万的人。 处于一种饥饿当中，就是不要说这种人呢，听法还是连自己的生活都没办法的。有些地方的话呢，就是处于在战乱当中啊，就是也是这个千千万，就是可以说是千百万，就是就几千万、几百万人，就是也是一直是这个这种战乱，就是就一直不停止，就是在这样的年代当中的话呢，到如今也是这样的，如今有那么多的国家就是一直在战乱当中。
然后也没办法，就是听闻这个佛法。有些的话呢，就是也可能有就其他的就是各种这个全世界来讲呢，也是很复杂的。就是虽然可能不明显的这个战争或者不明显的境况，但是呢，以各种各样的这种，包括一些政治阴影也好，或者说是一些思想和宗教的这种，这个非常复杂的一种，这个思想来控制者也好，各种各样的情况。有些是以个人的这种家庭呢。 就是家庭战争也是很厉害的，就是一直打官司啊，就是我都经常遇到，就是很多人的经常就是就听着听着的中间呢，就是要打官司，就是所以，我看那个维萨空心姆都是最后也是打官司，就是然后就是他是一个宗宗明的副藏大寺，但是呢，他跟那个他的这个前夫就是也说是一个价值夫妇，就是他们两个开始这个后来就打。 打官司吧，就然后，当时在以英文跟那个藏文的这个说法有点不同，就是因为里面就是说是给他配了那个12两银子，就是，当时这个维萨孔西姆给他配的，然后那个藏文当中说是，因为他以前在他家里已经待了十多年了，然后，就他们这个家呢就给他配12两，就是，然后维萨呢就是因为就是虽然他。 不是这个价值的儿子，就是他那个儿子呢，就是应该说像甘肉朵金那样的没有父亲的儿子，然后但是呢，就是算是他的儿子，就然后给他也配了14两这个银子啊，就14两银子。当时那个萨拉教授分析的时候，所谓的这个银子呢，按照民族出版社的一本书的这个分析的话呢，应该当时的那种银子呢，可能大概50元人民币左右，就是那这样的话。 他们都当时配的，就是可能我算了一下，大概是5、600吧，就是这样。所以古代也是这样的。然后现在也是，我们佛教徒很多都是，就是出家人稍微好一点，但出家人呢没有出家之前的很多的有些官司没有了，就是所以有些这个出完家以后的话，那就是他那个习气已经这个。 复述了，或者说是以前的一些这个，这种事情的话，那就是也慢慢慢慢就是依靠这个变成其他的委员也有这样的。所以我自己觉得呢，你们在座的这个听法的也好，包括我自己在内的话呢，我们每天就是完成这样的课，而且人也这个这么多吧，就是现在就是集中这个十几个人，就如果一个课完成的话呢，是并不是那么容易。看看。 这个法王的传记里面，当年是怎么这个多少个人就是听课就那么那么的艰难，所以我觉得，如果你不信仰这个佛教的话，那好像学一堂课也无所谓的，就是这没有什么的，就是如果你真正懂得了大乘佛教的功德和文化的这个利益的话，那就是非常非常有意义的，就是这是一个方面的，还有一个方面呢，我也想说我们这个现在就是包括就是我们原来。 这个学院当中就是出去的一些法师也好，堪布堪摩也好，还有其他的这个四宗道友啊，就是在外面呢，就是也在各个地方呢，就是一直没有这个顺坏这个散藏，就是可以说是自己在戒定慧各方面呢，就是很如理如是的，就是有些是个人就是听课，有些是大家集中在一切就是合法的这种道场当中呢，大家都在听课，而且有些地方呢，就是也是这个学。 学的很好的，就是我也很想有时候，我们这个文苑就变成这个寺院吧，就是很多法师和堪布堪摩呢，确实也是，做得非常棒，就是可以说是，就这个弘法尼僧方面也好，观音方面也好，大家都是在那个发心啊，就是包括就是内部的团结啊，因为我们的周围呢，就是很需要就是这样的佛法，所以我也在说，我们在座的各位的话呢，不要把它就是当做是这个。 拉拢是我的家，就一方面你可以说是我的家，但是这个是我临时的家，就我求学的地方。然后一旦我在这里呢，这个得到法之后呢，就是各自在各自的这种家乡。
偏僻的地方，就是那么佛教这个缺少的地方呢，就是哪怕是一个人的相续当中种下善根的话呢，这个也是非常有意义的。所以呢，我们一般呢，就是以前这个印度和藏地和汉地的很多的求学者到南兰陀寺去的时候呢，他们都并不是会把南兰陀寺当做自己的家，就是然后永远待在那里，就是不一定这样的。就所以说呢，我们每一个人呢，就是不一定变成像唐僧和发现那样的，但是呢， 每个人就是自己所得到的这些法，就是哪怕是对自己的亲朋好友、周围的人呢，多多少少的利益的话呢，这就是佛教的真正的这个利他思想。所以，我们这次这个学维摩诘居士的这个这种这个故事也好，他的这种传记呢，尤其是很多在家人啊，就是以前我们在家 作为出家人呢，很了不起的。他是佛教当中最了不起的。但这一年，我们一直学这个维摩诘经的话呢，我们出家人呢就不敢说话了，就是不敢动了，就是因为原来知道是哇，那些居士很厉害的，就是居士的这个境界也高，就是然后他们的神通也厉害，就是所以就是很多这个出家人的话呢，就是对居士们也是很佩服，就是弘扬佛法方面也是很厉害的。就是因此，我们也希望呢，就是真的是像这个 维摩诘居士那么厉害，就是的话，可能有一点点困难。你看这个佛的所有的声闻称，就全部都没办法，就是跟他就是进行对话了。每一个人就是讲的声声的叫言，就是然后现在这个文殊菩萨和还有这个天女的话，那就是也是一直谈。我们好像发现不了，就是到底是维摩诘居士的境界高，还是文殊菩萨的境界高，就看起来好像文殊菩萨一直在问问题，就是所以说这个就是这部经典的话，那就是主要是这次吧，就是我们这个佛教当中呢，就是其实居士真正有这个 证悟和境界，真正有利他心的话呢，那这个身份呢，就是不是很重要的。如果这个出家人当中也是身份，就是这个自己没有很好的这个受持戒律啊，没有很好的去修行的话呢，那可能就是这个就 不但是这个对佛教起不到作用，而且出家人的身份就比较明显，就是如果一个居士可能做一些非法的行为呢，就不是那么这个就耀眼，就然后出家人的话呢就完全是不同的。因此，我们大家都应该以这样的态度来这个听闻这个佛法啊。就接下来呢，我们就讲 讲到了昨天跟这个文殊菩萨跟也是这个对话当中吧，也是昨天讲的那个初学者啊，就是这个初学者呢，他跟这个就是文殊菩萨代表初学者，初学者菩萨呢就问了那个12个问题，就其中我们前面就是讲了2个问题啊，然后呢就是今天第三个问题开始，也就是说呢，昨天前面讲这个就是作为 这个菩萨的话呢，就是那么怎么样就是面对盛世，就是他说依靠这个如来的功德。那依靠如来的功德是怎么样？这个安住呢，就是如来的功德呢，就是要度众生，就是这个是昨天前面已经讲了，就是其实昨天前面讲的这些呢，就是每个大的都揭示的方法都有点不同，就是主要是前面部分的话呢，就是这个慈信呢，然后今天在这里悲信、色信，还有这个悉信，就是这样次第来，这个也有这样的 分法。那么今天呢，就是这个第一，也就是说第三个问题吧，就是我们昨天就是问的这个境界者问，就说是这个文殊菩萨呢有问到啊，就是于度众生者呢，就是当何所处？就我们要不是要度众生嘛，都要 度众生的话呢，那处这个什么？就是度什么怎么样的方式来度？就是到底要处这个众生的什么？就是不好的这种这个作意以后呢，就是才能这个度到众生。就是因为众生是有这种这个束缚的，就是到底我们要去除什么以后呢，才能真正的这个度到众生？那么这个时候呢，就是他就回答啊，就是说是就是维摩诘居士回答说呢，就是于度众生者呢，那么就是除其 烦恼啊，就是度众生的话呢，那并不是什么其他的这个方式来度吧，就是主要是这个度众生的话呢，度众生的这个烦恼啊，就是我们经常度众生的话呢，就是有时候觉得说啊，可能是将近说法以后能度众生，有些时候呢，就我要这个做什么这个其他的一些这个，包括做佛事啊，就是不是度众生呢？一方面就是也确实是这样的，但最重要的呢，看看就是他能不能就是处这个
度众生的相续当中的这个烦恼，如果相续当中的烦恼当中的话呢，那这个可以叫这个度众生啊。就我们前面也已经讲了，这个度众生是应该是每一个这个大乘佛教徒的，就是最重要的一个人物啊。就我们就内心当中呢，就是我要这个利众生，就是这个是不管是什么样的这个佛教徒，都要这个一定要有这样的。 啊，就其实汉传佛教很多，比如说这个四弘誓愿当中的话呢，也经常念呢，就是说是众生无边呢，就是誓愿度烦恼无尽，就是誓愿断。但众生无边是通过这个发誓愿来度他们，就是这个是我们昨天讲的一样的。那今天讲的是烦恼无尽呢，就是我们这个法师呢要度众生的这种断众生的烦恼。那后面是最重要什么呢？发们这个无量啊，就是誓愿血，就是这个是。 更重要的，要度众生，要这个什么断烦恼的话呢，就是我们先自己呢，就是一定要这个求法，就是要这个学这个无量的这个法门。这样以后的话呢，就是佛道无上呢，就是誓愿成。就是那么这个时候呢，就是确实是就是如愿以偿，就是暂时呢，就是获得这个人天智了，究竟呢，就是让这个成立这就成办佛道啊，就是能度无量的这个众生。 所以，在我们度众生的过程当中也好，端这个自他的这种烦恼的话呢，就是其实学习啊，就是先综合密宗啊，就观闻博学，然后在学习的基础上呢，就是自己进行经历的这个修行。因此，我们就经常呢，就是藏传佛教当中，就是经常讲闻思修啊，就只有闻思修呢，才可以就是度众生。只有闻思修呢，才可以就是断这个自他的这个相续当中的这个烦恼。如果没有这样的话呢，那其他的我们很多很多的方法呢，就是可能确实是很难用得上。虽然我们有时候是什么念经也好，这个转绕也好，还有呢就是这个受持经典呢、定力啊，就这些都是不是功德呢？是功德，就是一个世俗当中非常非常重要的这个善行呢。但是呢，真正要断除烦恼的话呢，就是我们要通过这个学习以后。 断除烦恼的话呢，就是我们要通过这个学习以后，在自己的相续当中升起这个空性正见，然后呢，就是他又依靠这种智慧来，就是剖析这个烦恼的这个这种本体也好，就是他的这个性质，然后呢，就是通过这个这种抉择的方式啊，就是要么以现众的抉择方式，要么以密宗的一些人生本性的方式来，就是才能这个断除。所以这个呢，就是也很重要的。 当然，下面呢就是紧接着就是讲刚才是第三个问题啊。第四个问题呢就是有问到啊，就是第四个问题有问到什么呢？欲除烦恼呢，就是当何心？就是不是要除这个烦恼嘛？要除烦恼的话呢，就是要心持什么呢？他这里就是讲到了，就回答啊，就是当时这个回答的时候呢。 那么欲除烦恼的话呢，就是那么一定要信持这个心正念啊，就是真正正念当中的这个正念，就是那么这个正念呢，我们其实藏文跟这个正念稍微我们平时的这个正念呢，就是有一点点这个词句上不同，但是呢，既然这个鸠摩罗什这样翻译的话呢，就是也比较这个好理解吧，就是我们要除烦恼的是呢，什么是这个经常以这个观察自己的善闷啊。 就是不忘这个念念不忘啊，就念念不忘自己的这个善行，这就是正念。就是所谓的正念的话呢，就是我们经常呢，就是就比如说我是一个这个佛教徒啊，我是一个大乘佛教徒，那么我是一个修行人，就是不能在别人面前随意这个发脾气啊，我不能这个随意呢，就是毁坏这个所有的这个佛弟子的这个心相啊等等，诸如此类的，就是这种这个正念也好，觉知也好。 就这个是非常重要。如果我们时时刻刻有这样的正念的话呢，就像那个佛说心，佛说心战啊，里面也讲呢，就是正念存于心啊，就是中恶这个息不入啊，就意思就是说呢，如果我们经常这个心存有这个正念的话呢，那实践当中的这个外在的心魔外道也好，内在的这种这个贪嗔痴等烦恼呢，都不会这个就切入啊，不会呢就是这个对你。 就无计可乘的，就是可以说是不会。因此，我们就是时时呢，就是经常。
有一种觉察，就是就有时候禅宗呢，就是就经常这个觉察，就是好像有一句话叫做什么呢？就是不怕念起啊，就怕那个觉策，就是就我们就是产生一些分别念头的时候没事，当时呢就你认识到有你的这个觉察的，那这样的话呢就是其实烦恼呢就是应该可以通过这个很多方式来就是可以消灭的啊，就是当时那个。Сэм чонду бар намлана чамбадана сижинда рабтам бам джамдэв чонсикчи дагна дэртар тарму гир. 齐天菩萨不是说了吗？就是他就真诚这个合掌啊，就是说愿意这个疏忽自己的心的这些人的话呢，那么恒是应该这个受持什么呢？就是真知与正念啊，就正念与正知，就是这个他说我们要相互信的话呢，就是一定要这个要正知正念，只有正知正念呢，就是才能断除这个自相续当中的烦恼。那么这是第一，应该是第四个问题啊。那么第五个问题的话呢，就是说这个云何信与正念，就是那不是说是要信正念就是才断除烦恼吗？那什么是这个信正念呢？就回答就这样说的，就当生不生不灭啊，就是要这个信正念的话呢，就是我们要这个心持这个不生不灭。当然这个不生不灭听起来的话呢，好像我们中观里面的这个不生不灭的道理，但其实不是这样的。就是他下面紧接着也问，就是什么是这个不生不灭啊，就是什么是这个和第六个问题呢？就是他这样的合法不生，就是合法不灭，就也就是说是什么法是不生的，什么法是不灭的。那么回答的时候呢，并没有像我们中观的这个说法的方式来回答，就是说呢，就是不生呢，就是不生啊，就是三法呢不灭，就是他这里不生不灭是这样来回答的。从我们实数层面来讲，实数层面来讲呢，那么就是所有的这个是不三业啊，就是这些的话呢，就是不生啊，不生起来啊，就像我们那个四众这个真亲啊，就菩萨的四众真亲里面呢，就是将这个善已经生了的呢，就是不要这个让它就灭了，就是为生的善呢，就是什么让它这个生起来吧，就已经生了的愿增上是吧？然后恶就是没有生的呢，就是不要这个参生，已经生了的呢，就是尽快把它灭掉，就是菩萨的这个四众真亲呢也是这样的嘛。那这样的话，这里呢就是说这个不三业呢就是不生啊，就是不三业呢就是让他不要这个参生，已经生完了的这个善业，就是比如说十种善业啊，就这些的话呢就是愿他就是永远就是不要灭，就是一直呢就是就心持这个善法。心持善法就是这样的，这种道理呢就是还是很重要的，就是也就是说这种菩萨吧，就是这种菩萨的话呢，从世俗层面来讲呢，我们一定要这个维护就是善心啊，然后端除呢就是所有的这些这个恶性，就是这就是一个佛教徒无论是你是在家人出家人就是都应该要做的事情。所以我们经常呢就讲到这个诸恶魔作诸善奉行啊，此经其也是诸佛教啊，都把这样么学讲，给我不怎么做不着，人格上面的样子，那上帝当白眼。那么这个呢，什么东西啊？一个好吃的东西在追你，还有一个，好像是茶叶。刚才就讲到这个诸恶魔作啊，其实这个诸恶魔作众善奉行，就是众善奉行的话呢，
好像真正的这个大藏经当中的话，很多版本里面，不知道我以前讲过没有，好像讲不知道没有讲过吧，就是诸善奉行，就是应该是诸善奉行，就是它前两个都是诸恶魔作诸善奉行，就种的话不知道，就是它为了那个好听还是什么，或者是觉得是两个字从复，就所以真正的这个诸善奉行就是这个偈颂啊，那么这里面呢。 就已经讲到了什么，就是讲到了那个，三乘的这个意思啊，就是按照这个藏传佛教的有些解释方法的话呢，诸恶魔作呢，就是讲到这个声闻乘，就是断除一切生与意的恶性，就是让这样来行善的，主要是断恶性，就是，然后这个菩萨乘的话呢，就是众善奉性，就是那么就是，就不做恶事的基础上呢，就是利一切有性的善法，就是要心持这个就奉性一切这个利益有情的这种大乘的善法，然后自尽企业的话呢，就是通过这个清净和平等的这种方式呢，就是。 就是断除一切细微的这种分别念，也就是所讲到了这个无上密法的一些经典，这就是佛教，就是这种解释方法也有，还有一些声闻乘跟那个大乘的这种不同解释方法的话呢，也在不同的这个著书和经典里面，就是经典当中也有，尤其是这个诸恶魔作的这个偈颂的话呢，就是最早的时候是应该是法句经啊，就是法句经里面这个就出现的，就是大概是公元可能。 一世纪啊，就是左右的时候，因为法句经是最早的时候呢，就是印度一个叫做是法护啊，就是应该法救吧，就是法救菩萨。法救菩萨的话呢，就是他把佛经里面的很多的这个短短的这些偈颂的话，那就是编辑成就是一个经典，就是这个叫做是法句经。然后后来呢，就是他。 造了，就是他造了这些经典的这个解释，就是这叫做是初要经啊，就是初要经，其实初要经真正的这个经呢，实际上它是一个论点，就是啊，应该是论点，好像初要经的话呢，大概是这个二三世纪的时候，就是可能在那个时候呢，就是已经这个译出来的啊，就是那个时候是翻译出来的，然后还有一个呢，就是法句辟译经，法句辟译经的话呢，就是刚才那个法句菩萨就他。 所造的这个，也就是所这个初要经也好，就是前面的法句经的这个有些内容上面呢，增加了一些譬喻的故事啊，就是这么一个就是论点吧，就是算是也是一个。 佛经的解释的一个论点，我刚才引用的这个诸恶魔作诸善奉行呢，就是在那个初要经，就是也就是说那个，就是法护啊，就是什么那个法救论师、法救菩萨，他所造的这个当中的话呢，就是每一句呢，就是都做了这个解释。比如说诸恶魔作的时候，那就是他是以这个三乘的方式来解释啊，就其实他也是按照这个大乘的方式解释的，但是这个法句经他自己的。 真正的这个有些教义的话呢，就是最早的这个原始这个佛教的有些这个包括啊这个声闻乘的有些教义呢，就是在里面比较多，就实际上这个不仅是在法句经当中，就是这个偈颂呢，就是在这个涅槃经呢，就是大般涅槃经的第15卷当中呢也有啊，就是还有其他的就是像那个毗拉耶经呢。 就是其他的，我以前也是看过，在其他的经当中也是在这处。那天有几个我们藏族的几个堪伯，就是说是现在游人说是诸恶魔作的这个偈颂呢，好像在大藏经里面找不到。就是我当时说大藏经里面应该是找得到的，一个是在那个法句经里面有，还有呢就是涅槃经当中也是有啊。涅槃经当中是确实是有的，但是涅槃经的有部分的话，那就是没有这个一乘藏文，就是所以以前有一个叫。 四德班智大就是四德班智大，他当时就是像翻译，但后来没有音乐没有这个成熟，没有翻译成，所以说，这个藏传的这个佛教当中呢，又是应该有，就是他的这个教理的来源呢，就是可能比较这个清楚的，因此我们可能学习这些。 教正也好，学习一些教理的话呢，就是要明白这个它的一些这个来源吧。啊，就比如说，我们大乘佛教的这些教义呢，就是懂得也很重要的，但更重要的可能原始佛教的有些教理啊。
法王的那个，法王在那个好像在中原花园吧，就是那个是在原来法王居住的城的，当时有这个孝和尚在那儿玩嘛，就是、然后有一个孝和尚在那个上露体的那个上面，就是一直在那上面画，就是他就本来是在露体的叫什么，就是那个啊，对，然后。
就他的老师就来了，然后他就老师来了，他就害怕了，我不知道我掉在这个什么样的，他其实他自己在那儿调皮，就是在那个楼梯的栏杆上画来画去，就是，但是他老师来的时候他就很害怕了，然后他就马上要想做个网语，但是想不出来，我不知道什么时候我掉在这个什么。 所以我不知道我刚才就是降到这个地方来了，下面就我就开始，在哪里呢？在哪里？在哪里？哪里？嗯，哦，对，刚才讲的那个，不生不灭啊，就是不生不灭。 那么第七个问题的话呢，就是有这个问道，就是刚才说那个不三不生嘛，就是然后三法不灭，那么就是三和不三，就是三和恶呢，就是到底是什么根本，就是什么意思呢？那么就回答的时候呢，就是说是这个身为本啊，就是这个身见呢，就是叫做是萨迦耶见啊，就是因为一切见解的根本呢，就是其实身体啊，就是身体。 那么身体也叫身见，也叫做是我和我所见啊，就是或者呢，就是三恶的这个一切行为呢，就无不生身体，就是就都是依靠这个身体而产生的。因此呢，就刚才三和恶的根本呢，就是这个身见啊，就是身见。那么这个身见的根本是什么呢？就是他这里讲的这个贪欲啊，就是贪心跟这个欲望为根本。 啊，就所以他这里呢，就是，当然真理的贪欲呢，就是实际上是也有这个无明的意识啊，就是无明，因为一切烦恼的根本呢，就是实际上是无明，但是无明当中呢，无明的话呢，就是也实际上跟这个贪心呢，就是就合作的这种无明呢。 这种无明呢，就是更厉害的。我们在实践当中的话呢，最根本就是飘在轮回当中，十二缘起当中的最主要的话呢，实际上是就是爱啊，就是贪呐、啊，就是也是这个无明跟这个爱就是进行配合的话呢，那就完全是可以在轮回当中就是永远也是没有这个诸多的。因此呢，刚才我们前面呢就是一直降到最后的话呢，那就是萨迦耶见，就是萨迦耶见是分的话呢，就是有六十四种。 然后这个呢，就是在根本就是就说的话呢，就是我和我所见。那么这个如果再说的话呢，就是这个贪欲。这样的这种贪欲的话呢，实际上是让我们这个轮回当中呢，一直是不能就是获得解脱的最根本的一个原因啊。就尤其是在欲界当中的话呢，我们的这个贪欲呢，就。 就根本没办法解脱，就是作为一个求法者也好，希求解脱者也好，那么就是希求涅槃者的话呢，确实是很困难很困难的。正因为这样呢，就是《法纪要诵经》当中也是讲呢，就是说是这个，譬如自造见，就欢自上其体啊，就是有些人自己造了见，就是然后结果呢，就是用不好，就是上了这个自己的身体。涅槃耶如是爱见上有情，就是我们内在的这个内心的见呢，就是这叫做。 爱见就是贪欲的见，那就是爱见。那么这个爱见的话呢，就是也是一样的，就是其实呢，就是他也是上这个其他有情，就是也伤害呢，就是自己啊，就是因为这个爱见一重的话，那就是最后啊，就是可能就没办法，就是就没有这个活下去的这种希望吧，啊，就是有些众生呢也是非常非常的这个痛苦。为什么有些这个逆欲者啊，就是去烦心者的话，那就是。 就愿力了这种爱见，就是不会呢，就是被他这个吃穿。这样以后，就是他的这种生活、精神也是很轻松、凉快，就清凉。那么来世的话呢，就是与这个解脱就是不遥远。但是反过来说，就是人们这个有这种爱也好、贪欲的这种见呢，就是确实很难的。正因为这样呢，就是一般这个摩诃波逊的话呢，就是每天都是对那个众生呢，就是经常呢，就是摄这个贪嗔痴。 这个慢的五种这个见，其中这个爱见呢，就是摄到这个谁的话呢，那么这个众生呢，就是很难就是获得解脱，就是就时间。 人们的话呢，就是也是经常有这样的，什么那个西方呢，就是那个神话故事里面，就是一个叫做丘比特是吧？就是，你们可能很多我。
看到那个，就是也是一个箭嘛，就是他那个，就神话当中的这个所谓的那个，就是小孩，就是那个，就是他很多人画的都不同的，但是他设的那个箭呢，就是也是一种爱箭，就是他爱箭呢，这个，就是爱这种爱箭呢，就是穿穿穿透了，就别人的这种信当中啊，当然这个故事的话都是比较复杂的，就本来那个一般西方的很多很多的这些故事呢很有意思的，就是其实他们的，不仅仅是信仰，我们东方的有些宗教也好，有些民间的故事都是，有时候还是我们不能把它完全当做是一种虚假的，就是他可能故事的背后呢，就是也有一些什么这个光明神啊，就是什么这个神和神女的那个，就和神之女之间的这个一些故事啊，就是他们都编成了很多很多的这个。 这样的很多，但是他这里面关键说他的这个箭呢，就是有一个，金箭，就是他那个箭头是金子的，就是那个是一般一个婚姻呢，就是开始的时候他会就是射这个，但还有一个呢，就是千箭，就是他那个上面，他这箭头是嵌，就是嵌着的。如果这个箭呢，就是射入了一盒的话呢，那就婚姻就结束了，就是所以呢，就是他到底是他射的，很多人的画的是这个，丘比特的孩子，就觉得是这个是很美好的、很浪漫的、很多什么什么，就是比较好的这种刺来形容的。但是我们可能不知道，就是到底他会射那个，是带有那个金的这种。 金箭头的金箭呢，还是浅箭，就是也不好说的。如果他射的那个浅箭的话呢，他就很快的时间当中已经结束了，就是已经都没有什么这个希望了。前两天那个，英国这个脱欧啊，就是因为英国在那个，在那个欧什么那个欧洲联盟当中的话，那就是已经有了45年嘛，就是然后最后这个达成那个共识的时候呢，算是一个，就是。 也是一个45年的一个婚姻，就是最后，已经结束了一样的，就是最后他们的很多的那种状况呢，就是别人的比喻成一种离婚来这个说的。所以我们实践当中的话呢，也确实这样的，就是从佛教里面呢，就是也并不是把这个所谓的爱呢，就是，就不是美化成就是。 全是快乐的、幸福的，什么浪漫的，不是这样的，也并不是把它出发是非常这个痛苦的，因为它呢，有时候也是对人的这种，我已经观察的现象当中的话呢，它会给众生呢也带来就是暂时的这种快乐，但是最究竟来讲呢，从轮回当中获得解脱的话呢，确实是这种这个贪欲呢，就是也是这个就是生死的根本啊，就是我们前面也一直分析到这个最后就是这个。 这个贪欲的根本是什么呢？就是它最后第10个问题应该是就会大的时候，就是这样说的，就是会大的时候呢，说是这是这个虚妄分别啊，就是虚妄，这个虚妄分别呢，就是作为这个根本，因为虚妄分别的话呢，实际上是所有的我们的这个本体啊，就所有的这个法的这个根本的话呢，就是依靠这个虚妄的分别念而来的。本身我们这个这个法的话呢，就是它在本体上是没有什么这个好和坏啊，就是确实是没有的啊，就是什么这个万法呢，就是不显，就是为人自闹，就是也有这种说法吧，就是一切万法都是本来呢，就是它是那个就本现啊，就万法本现，就是万法都是本来是现的，就是它没有什么这个此起彼伏的。但是我们人的这个分别念呢，就是就开始这个有脑，就是最后的话呢，就是在我们现象当中的话呢，有各种各样的此起彼伏的，这就是分别妄念而导致的。答
就这一点大家应该是很清楚的，就是所有的这个虚妄分别念的根本，那就是颠倒分别念。那这个颠倒分别念的根本是什么呢？就是第十一个问题。那么这个呢，就是无住为本，就是没有可住的，就是没有任何所住的，就是这个呢，就是颠倒分别念。当然，我们常乐无尽的哪一个本体去观察的话，那都没有本体的啊，就其实。 这个长乐我经就是，如果观察的话，那我建议还是要看那个什么那个，就是杂含经，就是现在我每天要宣传这个。<笑>我过一段时间，可能明年的话呢，我能翻译一个，把藏文和韩文就是放上。当然韩文是你们是有的，但是我们藏文呢，这么多年了，已经1600多年了，就是它那个原来的翻译本一直是没有藏文。可能大藏经里面有少数的，就是但不多，就是所以。 你们有兴趣的话，那就是到时候也可以，因为他这个杂含经里面呢，就是无常，就是讲了很多很多很多。然后无我也讲很长时间，痛苦也讲很多。其实这个长乐我经的颠倒呢，就是在原始佛教里面描述的非常好，就是这一点可能你们以后也要关注一下。然后第十二个，就最后一个问题的话，那无住是这个什么样的本体呢？最后回答就是说是这个无住呢，就是其实无本啊，就然后文殊菩萨呢，就最后做这样的总结，就是无住呢，就是从无住本呢，就是你一切法啊，就是无住本的话呢，我们抉择为一切都是，就是不长不短呢，就是远离一切的这种本体，就是让空性方面。然后你一切的话呢，虽然在本体当中是没有任何的这个实质，可是呢，就是在万法在我们的这个分别念面前也好，众生的这个有业感的众生面前的话，那就完全都是可以显现的，就那么多就是多那样，多你得来了的结论就。 第十二顿巴尼波让人没必须，十八嘛，是吧？就是那个入中论当中说是如是一切法随空，从空性中也得生，是吧？什么二谛具无自性故，必等非断也非常啊！就是他这个教正很有意思的。<笑>我的那个以前入中论背诵的时候是没有去印度之前，八九年背的。<咳> 藏文就是，然后韩文倒是，当时我们就是，当时我们有一个那个堪布，就是他的是天天的是说，就那么他们就是东南亚，当年当年那不是几万人，他就天天用这个词来就辩论，那个时候还是都是年轻人，对吧？就是还比较那个，然后下面是这样的，就是他刚才这个教正呢，就是说的很好的，就是因为万法虽然是空性的，但是空性当中也是可以得胜的，就是那就为什么是空性当中生呢？就是。 这个是如中论当中本来有这个就破这个自身啊，破他身啊，破公身啊，破无因身啊，但是在缘起现象当中呢，就是这个也承认，就是有一种这个参身。当然，这种参身并不是是有的，这些呢，就是我们学过中观的这个专业的人呢，就是比较清楚的。就所以，如果没有学过中观的话呢，就是他们都觉得是相位的，就是怎么会是生啊不生啊，一会儿说生，一会儿说不生，就是到底是啥，就很多都觉得。 是有点就不可思议，对吧？就不懂也没事，就是以后你慢慢会明白的。<咳>那这是我们这一上呢，就是讲到了这个文殊菩萨之间的对话。那接下来呢，就是用另外一个内容就开始了。就当时文殊菩萨的这个五世里面呢，就是有一个天女出现了。她呢，就是见到所有的这些大人物啊，还要这个听到所有的刚才文殊菩萨跟那个他们之间的这个对话以后呢，就这个天女呢，就是在那个文殊菩萨的这个家里呢，就是出现。那这个五个沉静的诸事当中呢，就是说是这个。 这个天女呢，就是十八地菩萨的，就是然后还有僧伽大寺的住持当中呢，就是说是她是一个法身大士吧。凡是这个肯定是了不起的，就是她一直隐藏在那个维摩诘居士的这个家里，就是突然就出来了，而且是个天女，就是所以我们一般听课的时候呢，就是也有很多天人，就是这个天女就是住在这边，就是天人在这边，就是那么。<笑> 天人和天女呢也要受那个学院的纪律，所以来到这里以后就是应该有这个是吧？有没有？啊，有没有？没有啊！哇，你知道啊，他还是有天眼的。<笑>
它有分那个，就非常这个好的这种这个相味，就是它跟带来了，就是跟大家就是好的这个气氛，并且呢，很多初二的，就是可以以满，就是出很多的这种障碍，就是还有呢，就是啊，这种这个画呢，就是它有这种庄严的作用，就是有时候我们这个在佛堂里面供画也好，我们见到一些重要的人的时候供画也好，就是这个画呢，就是很庄严，就是非常好看的。还有这个画呢，就是有一种怨气，就是怨气方面呢，开花结果，就是它有了画的时候呢，就是会有结果的，就是所以说我们一般那个供画呢，就是为什么佛教当中呢，就是对这个供画那么重视呢？其实对这个佛陀的开悟啊，佛陀的成就啊，有很多很多，就是包括在佛陀在因地的时候啊。 就是有很多的这个，这种供养和缘起呢，有关系的。包括一乘王子的故事当中的话呢，我们原来那个什么那个演那个就世尊的时候呢，当时也是有这个发愿的，就是拿那个。 画就是这样供养的，就其实这些都是看起来一个很小的，就有些经典当中也讲了，看起来好像，比如说这个在佛堂里面就是供画，就是这些都是很小的事情。但实际上呢，就是像《大智度论》这些里面的话，那就是一个人对佛塔这个供那个画的原因呢，生生死死的是自己呢，就是就有这个庄严的这种这个饰品呢，就是庄严的这个装饰品，就是有这样的这种说法。因此呢，我们这个自己啊，就是有时候有。 这个各方面的方便的话呢，那么就是这个佛像面前呢，就是对这个三智士面前呢，尤其是在这个佛像啊，就佛像和佛塔啊，就佛经啊，在这些三宝所依面前呢，就供一些庄严的这个画呢，就是也是非常有功德的。 那么当时就是他说这个是这个词画是不如法的，就是所以呢，就是我要想办法，就是把它去掉的，就想办法去掉的。那个时候呢，就是天女就是这样说的，就是你不要认为就是这个画是不如法的，为什么呢？就是因为画呢，就是它没有这个分别念，只不过人子那个色粒子你自己呢产生分别念，就是觉得画不好啊，就是这样，画那么好看，就是凭什么把它去掉呢？就是画。 没有什么分别念，你自己分别念再作怪，然后你自己觉得这是很难看，别人看到我不好啊，就是这样想的。实际上是这没有什么的。如果这个佛的这个出家当中有分别念的话，那这个才不如法呢，因为他是按照大乘的这个方式来讲的，就是当时可能是立志也特别不好意思。 如果无分别念的话，那就是在这是如法的。你看看那些这个菩萨们呢，就是他们的这个话都是不会坐落在他们这个身上一直站着的，这说明呢，就是他们已经断了一切分别念啊。就是所以你可以看一看，就是别人这个这么亲近的话，那别人内心当中没有什么分别念。所以有时候他这里呢，就是确实说的比较高，就是我们还是可能以后呢，也不要用这些词，不然内心当中就是一点分别念都没有减少，然后我们自己认为啊，就是。 那应该怎么做？但实际上我们可能比那些比丘还要差劲，就是还要烦恼更重的话，可能有些确实佛陀为什么说是这个虚心渐进的这个次第法门呢？就是原因是这样的，在这些方面我们可能要这个要注意。那么这个时候呢，就是这样说的，就是说这个他下面就是举一个例子啊，就是这个天女呢给他们举一个例子，譬如说是一个人呢，就是心里带有特别的这种畏惧恐怖啊，就是那么这个时候呢，就是非人呢，就是经常呢，就是对他的那个就是欺骗，就是也可以经常呢，就是就容易这个损害他啊，就这个是很重要，就是譬如人为是非人得气啊，就这句话就是我们这个人呢，就是有时候是经常有一些心理恐怖啊，就是心理着急啊，心理担心啊，这样的话呢，就是经常就是会招来，就是因为你的分别念来就是。
就是上师真的这个事情了，原来有一段时间我真的这个还是有感受的，就是经常想啊，会不会上师们失去，就是就有一些，后来还是有很多的那种，然后你就觉得说啊，我会不会生病啊，就是对身体特别特别执着的话呢，那可能会就是身体就出现病，然后啊会不会就是遇到恶客啊，就是等一会儿路上会去的时候，好，就一样这样，那就这样害怕的话。 所以这个时候呢，也有这样的，就是所以，好像那个深沼大师还是在那个威摩诘住持当中的话呢，说是原来有一个罗刹，就是他就变成一匹马，就是然后在那边等着。后来呢，有一个人就是骑着这个匹马，然后坐到一段路的时候呢，就是那个夜叉的编为马的那个呢，他能说认的语言，就是他说，他跟那个人呢，就是说，这个朋友啊，你看你觉得是我这匹马是怎么样的？ 那个时候他就已经知道了，他原来是个罗刹，就是，然后那个人也比较聪明，就是他带就披着一个长长的道子，就是，然后他拉着道子说，哎，就是朋友啊，你看我的这个道子怎么样？然后那匹马呢，就是已经知道了，就是已经发现了，然后呢，他就不敢害那个人呢，就是，所以有时候我们对怕怕鬼的人呢，就是经常就是出现这个鬼啊，就是，就然后怕那个。 什么失去什么的话，那就是也会有这样的。所以，我们一般这个确实就有时候身体不好的话呢，我自己的感觉是这样的，因为我是一个身体很不好的一个人，多年以来，以前方方在世的时候也好，来学院的时候也好，一直是好像每天都是吃药啊、打针啊，就是这样的。但是好像越执着的时候呢，就是越那个就生病，就是越好像无所谓，反正我该看病的看病，该吃药的吃药。但是呢，我不去管它，就是死就死。 就是说，再怎么样就怎么样，这个时候反而呢，好像心里面就是有一种就没有什么畏惧感，没有畏惧感的话呢，就是确实在秋法过程当中还是个很好的一种这个方法吧。就是所以我们越要跟这个，今天有一个出家人，就是他说我以前笑的时候呢，就好像我这个父母的话呢，就并没有这么在呀，你自己幻术就幻术无所谓，就是凡是你这样的人就是很糟糕的人，反而就是自己觉得有点就是，那么有些人的话呢，并不是啊，你一定要注意哦，不然你很危险的，就是就越来越这样说的话，可能很多人到最后呢，就是就很多修行都半途而废。所以我们这个色身相位处的话呢，我们有时候是我们越来越就是，就现在那个学院这边的话呢，就是书记都全部都收了，就我都是并没有收，就是说的话呢也比较麻烦，就是就看看吧，反正每个人有政治正念的话呢，就是应该其实用的话，就是他也没
就是你一定要
这准备就是危机公关呐，就是我说也没什么的，就是一般没有名声也没什么，没有这个有什么的话呢也无所谓吧，就是他们很多现在的有些人说是一定要就是提前到做好各方面的准备，危机公关很重要的，我们要请一些人啊，有些人都是以前十多年前的跟我说是你要准备一个这个有个非常强大的这个队伍要危机公关，我说真正来的时候能不能危机也不知道。 你看现在很多明星啊，很多名人的话呢，也是这样的。其实时间当中就是对的话呢，就是也没什么可谈的，就是就过一会儿呢，就是就没有了。是的话呢，也没有什么过一段时间呢，也无所谓了。就是也是这个效益会增当中，就是没有什么的。所以有时候呢，就是还是心态就是放松一点，也许可能生活更有意义的。<咳> 那么在这里呢，就是说这个，如果你远离了危机的话呢，那一切就是色身香味触呢，就是不能就是对你制造未远，就是那个佛说的那个三窍方便境呢，达成三窍方便境呢，里面呢就是说是这个菩萨摩诃萨呢，就是于无尽中嬉戏，就是无尽是指的是色身香味触吧，就是在菩萨摩诃萨呢，在五个这个境当中的话呢，你随意这个嬉戏，但是呢不坏真心，不会坏坏你的这个行为，就是因为菩萨摩诃萨是他知道了这个世间的真相，所以呢就是在这个色身香味当中的话呢，你怎么样这个嬉戏，也实际上是也是不坏，就是他的这个真心啊，那么。<咳> 结系呢，如果没有断，像那个声闻缘觉一样的，就是细微的这种细气啊，就是虽然烦恼障已经断了，但是烦恼障的这个细气啊，就是这些的话呢，就是没有断的话，那刚才这个话呢，就是也是做到这个身上，就是一直掉不下去，就是这样的。如果像菩萨一样的，就是结系已经断了，就是菩萨呢有已经证悟这个法无，就不仅是证悟，还有法无真悟的话呢，就是那就是除了即细微的这个 细气以外的，一般粗大的这个贪者的这些习气呢，都已经断了啊，就是最细微的还没有断，得佛的时候才断住的。那这种菩萨的话呢，就是他的这个身上呢，就是不会这个作画，就是这个话呢，就是不会做到，就是所以菩萨呢，就是一般是比较这个行为是自在的，就是确实在烦恼方面呢，就是他能这个专为道用的。而声闻的话呢，就是当然在这里呢，就是声闻呢，就是有时候可能在这个行为上啊，就是跟这个菩萨 有点不痛的，就是因为真悟人我和这个没有真悟的这样的一个差别吧。这样的话呢，这里面呢，就是也说明了一个什么呢？就是我们当然是这个行为呢，就尽量的这个学习声闻尘的是很好的，但是呢，就是也不能特别的，就是在别人面前，就是一种这个一种乍现为义吧。我们说是这个五种心明当中一种乍现为义，就是一直在别人面前就是 或者的话呢，就是一点就是放松感都没有，就是所以不管是出家人也好，居士也好，大家都是稍微那个就是放松一点，就是然后跟出呢，就我们现在第一步跨的时候呢，就是跟那个 诸位的人呢，就是要关系好一点，就是像我们不说什么开什么戒律啊，就是这些都我们不是我们的境界，也不是我们开这是不是我们的这个范围，就是不是我们的信解，但是至少的话呢，我们这个佛教徒内部呢，就是大家要让这个 端出一些个贺，就是大家可以很放松的，不用特别的这种，这个巨兽的，就啊，就不是这样的。然后我们这个佛教徒以外的，就是对所有的众生，像这个大乘佛教里面，我要度天下无边的话，可能稍微有点大了。但是呢，至少也是我们，其实我们佛教真的跟那个其他宗教，我今天跟其他宗教接触的时候呢，就觉得是我们佛教徒应该可以跟这个很多宗教都 完全的是可以团结的，因为我们的观点是每一个众生都有佛性嘛，就是每一个众生都是将来的佛者，只不过是暂时呢就扮演的角色不同而已，就是有些是在基督教当中，有些是在那个伊斯兰教当中，有些是他没有任何宗教，就是但是我们承认就是全部是跟我们的这个就是队伍吧，就是这样的话呢就不像跟其他一样什么异教徒的话呢我要就是如果不配合的话我要杀去啊，就是说杀 掉啊，就是这种事，在那个其他的一些宗教当中是有的，现在可能稍微好一点，但是现在也是宗教的冲突是很厉害的，所以我们呢就是希望
就是这个佛教徒呢，就是行为呢，就是尽量的这个如理如法，尤其是自己的心呢，应该有一种包容性，就是这样的话呢，自己也获得快乐啊，负责的话呢，好像自己把自己就今天我讲的，我觉得讲的很好的，全部都是自己的分别念的原因，不是我讲的话，今天文木姐姐的内容很好，就我讲的很不好，就是我自己的不满意。 但是呢，确实这些内容的话，那就是我们还是很有值得这个学习啊。就是我们这个人活在这个世界上，其实生命是很短暂的。就是在这个时候呢，我们尽量的不要扰乱很多人的这个心啊。因此，这个《法王如意宝》也是最后给我们留下来的这个教言的话，那就是就莫摄其道，无扰他心。我们每天都是尽量不扰乱别人的心的话，这就是弘扬佛法，尽量的就是不摄其自己的这种行为。我是 佛教徒的话，我佛教徒的行为，我的这个所有的言行举止，我尽量。如果我有一些违反的话呢，那我要去这个忏悔，就是这也是一个很好的方法吧。今天就讲到这里。